大家好，欢迎收睇今日节嘅台风消息。我哋先关注一下热带风暴03W 嘅继续动向先。首先，03W 截至今日嘅晚上十时嘅强度为每小时65公里，阵风为每小时90公里，气压为999百帕斯卡，预计会系向一个西北偏西嘅方向路径移动噶，强度预计会喺未来6小时内维持。然后就预计会登陆菲律宾，所以咧就对港澳地区咧冇造成大嘅影响噶。咁我哋预计啦。熱帶風暴 03W 會繼續向一個西北偏西方向路徑移動，登陸完菲律賓之後就會逐漸減弱為一個低壓區。目前各國的模型是一致，大致會預計它向西北偏西方向移動，而預計強度方面目前已經是一個巔峰的狀態。而垂直風切方面，目前是處於一個較為低的水平，預計稍後就會變得高，而海水溫度方面維持在29度左右，稍後登陸會。而这个相对湿度方面，目前它所处地方的湿度大约维持在60%左右。目前菲律宾的气象部门正是对吕宋、文达那俄岛、维萨瓦斯群岛以及下面的一堆的这个地方是发布2级的风暴信号的。现在这个就是欧洲电脑模式的预报，可以见到目前的预报是已经是达到一个巅峰的强度了，预计登陆菲律宾之后就会减弱。而 GFS 即是美国的电脑模式都是同样的预报，目前已经达到巅峰的强度了。现在这个就是终极天文台对 03W 的预测路径图。我们可以见到 03W 的环流比较细小，我们预计它明天将会登陆菲律宾。由于它环流细小，所以预计03W 要非常之靠近当地，部分地区才会感受到它的风力以及是带来的狂风暴雨。目前香港天文台、日本气象厅和台湾中央气象局是评定 03W 为一个热带低气压，而日本气象厅已经对其发出烈风警报，但是将其升格为热带风暴机会目前估计为偏低的。而终极天文台、美国联合台风警报中心和菲律宾的气象部门已经将其升格为热带风暴了。现时终极天文台正在招募100订阅 Q&A 的问题，欢迎大家可以在这段片的下面踊跃地留言。我们这段片完了，多谢大家的收看，记得 like 和 share 我们这段片，下面 comment， 记得订阅我们的 channel 和钟仔，我们下条片再见，拜拜。